当杀手真的是你，我跟他说杀手不要听我。我有话说完了，名字一下。我真拼命。我觉得，你就单纯他是啥？我觉得大杀手，因为他一直都是长得像杀手，长得像杀手，也不温柔杀手。首先，我刚不是故意说他了，我昨天都是他玩，我绝对不杀手，平民，哎，一定要相信我。另外，法官说，杀手。我也觉得他要杀手，但我真的不杀手，真的不杀手。我觉得杀手应该是他，他金刚起在推荐别人。我觉得杀手还是他卖的。